刚刚到家10分钟，小开就已经杀过来了。像这些换洗的衣物啊，一样拿2件就行。上半身没事，主要是下半身湿。行了，准备的差不多了，出发。弄得比较匆忙，可能应该会少一些东西。龙哥，我来接你了。出去打工去。你整的挺全乎啊。出去打工去了。这次呢，我们一共去5个人，2台皮卡。本来不应该等到现在，应该比这提前一段时间。这不是也是因为都有各种事儿嘛，然后相互穿插一下。我这不也是今天刚从佳木斯把我妈接回来嘛。开哥，耶，乐哥，花花呀！你这次去有信心吗？必须的，没事了说。一人100斤打底儿啊！这就是出门的一个好兆头。哎，中了，中月，哎，这也中了。哎，我弱的问一下子，中奖了。我和刘一龙的呢？这是我爸爸买的。这3瓶都是你爸买的？没有我俩的呗？因为我们仨坐一个车吗？不去了，回家。走吧。哎，你把这个换的，哎，你去换的。拿来，你换的，拿来，这样换的，拿来。那个是吗？这是不是下雪了？你说小开多衰，他只要一出门，不是下雪就刮风。到地方咱就分道扬镳，谁也不认识谁。太衰了，这小子一出门就下雪。看到了吧？天现在马上就黑了，先找一个服务区休息一下。我还行，但是他开的车不行，受不了了，他累了。啥呀？那不得上厕所啊？我们的路程大概还有将近300公里吧，晚上7、8点钟差不多就能到。从天亮开到天黑呀！哎呀，我们到地方了，今天就得在这住了，一会儿找个宾馆再吃点东西。早上7点多从佳木斯回家，中午了，在家就待了10分钟，还得算上装行李，我就出发了。现在已经8点了，跑这么老远，你想吃点啥呀？来点挂面，不带的锅吗？下点挂面得。今天晚上好好吃一顿，然后过2天就没有啥油水了。得挣钱呢。回家吃多好，挣钱才是硬道理。回家杀头猪，买头羊。那我来不起，你来吧。你瞅给这孩子饿的呀，吃点花生，吃这个香啊。看这个花生应该是山东产的，看这个肤色，看这个大小，再打开以后看里边这个豆，山东产的，真的。有山东的那个网友，你可以给他让他辨别一下。你都不用看，你一摸都知道现在。你我听不下去了。哎呀，上硬货了，看出来是都饿了。这食欲，你看这酱刷的，造吧。有原味儿的。这玩意儿扛饿呀！一顿风卷残云，我们这是吃完了，现在就回去休息了。明天的话还有几十里的山路要走，我们会在这儿备一些物资、吃的东西。而且我发现呢，这个地方要比我们当地还要冷一些。看我嘴里这个哈气。希望我们这次一切顺利，能采到想要的山货。那我们下期见吧，记得点关注哦。